教练生日快乐，然后谢谢你为了 KANO 的多努力，然后做了这么多功课，让这部电影更加的好看，然后我知道你都有一直在就是关心我的消息，然后觉得很感动，希望以后有机会的话也可以再跟你合作，生日快乐，教练生日快乐，那祝你摄影展成功，有机会可以来台北找我玩，加油。教练你好，好久不见，听说你生日快乐了，我先祝你生日快乐，谢谢你在拍戏的时候对我跟大家都好，叫我去旁边聊天，虽然我听不懂你的日文，但是可以很深刻的感受到你对我的关爱。啊，最近在忙摄影展啊，注意身体啊，台湾很炎热啊，请多喝水，谢谢。先生，伊莎西布里，听说你生日要到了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然后也预祝你在演艺圈可以大红大紫，然后继续加油，生日快乐！刘先生你好，好久不见，然后知道七月十五号是你生日，然后在这里祝你生日快乐，然后也预祝你的事业成就能够越来越大，然后在这里唱用我们阿美族的语言唱生日快乐歌给你听。马里登古吉苏，马里登古吉苏，马里登古吉苏，马里登古吉苏。来，今天生日快乐，拜拜。韩叔叔，我们叫麦马，三十公里，韩叔叔，我们领导。